让冰箱焕然一新的收纳神器。最后一件你家肯定没有。第10名，你们家的鸡蛋都是怎么收纳的？是不是这样或者是这样？这个自动翻盖的鸡蛋盒，每一层呢，它拿到最后一个鸡蛋的时候就会自动翻上去。一盒呢，刚好是这么一排，满满的30颗鸡蛋，后面有存放日期的标识，就是9号放的鸡蛋呀，你就把它推到9号，尺寸设计的也很合理，放在冰箱的侧门啊，刚刚好一层，吃完呢，可以很顺利的拿到下一层，一点也不别手，也不用担心吃到陈鸡蛋。这样放鸡蛋啊，真的是又方便又省地方呀，家家必备呢。第9名，我想你家冰箱也缺一个这小玩意吧？别看它不起眼啊，但是它老实用了。哎，你瞅我家这冰箱侧门啊，总是东倒西歪的，你就卡上这个冰箱风隔墙啊，像那种开封的袋子也可以竖着放了，不会倒也不会撒，特别稳啊，又能放下不少东西了。这个小挡板还能根据大小东西来回移动，强迫症的我这下可得劲儿多了，推荐哟。第8名，这个小玩意真是太好看了，颜值高不说，还实用的小夹子也太方便了吧！家里有开了口的零食和调料都可以用它夹起来，找起来一目了然。一般的时候吸在冰箱上，还可以当个记事夹，真的是家家必备呀。照片也可以用到它，冰箱上安排几个，好看又好用。第7名，如果你家冰箱和我家冰箱一样满满当当的，我特别推荐你入这个风系饺子盒，它这都是食品级材质的，容量特别大，你看这一层就能装10个饺子，像我以前买的这种啊，就太大太占地方了啊。家里是这种抽屉小冰箱的，用这种2层的放进去啊，也是刚刚好，还可以放点这些肉类蔬菜什么的，特别的方便使用，推荐哟。第6名，家里人少，每次做完大米饭都吃不完，我就会用这个保鲜盒给它装上，这个是双层的，底部还不会粘连，而且是能冷冻、能冷藏，还能微波炉加热。洗完的水果还能用它沥水，上班或者出去玩的时候带上个便当啊，小吃水果啥的也很适合，一物多用呢。第5名，朋友都说我家的冰箱干净又整洁，我一直在用这种密封保鲜袋，既保鲜又不串味。上次分享过，大家都说很好用，结实又耐用，非常划算。它这个是双层密封，很厚实，不漏水，还可以反复使用。平时买来的蔬菜水果、生鲜肉类都可以放进去，可以冷藏也可以冷冻。出去玩的时候可以放孩子的小衣服，还可以记录存放日期，家家必备呢。第4名，如果你家的冰箱啊，平时都是这样的啊，找个东西都要翻山越岭的，只需要几个收纳盒就可以变成这样了。这个轻奢风的冰箱收纳盒啊，不仅颜值好看，而且材质啊特别厚实，食品级的材质，可以放心接触食物。这个盖子上面还可以记录存放日期，这里边的沥水隔板啊特别好，刚洗完的菜啊，放进去也不怕被水泡了。而且啊，它当个水果篮也是颜值担当啊！洗完的水果不仅可以沥水，盖上盖子啊，也不用担心落上灰尘了，好用呀。第3名，家里有冰箱的，顶部真的太脏了，于是我就买了这个冰箱防尘罩，它是 PVE 材质的，防水防油，脏了擦一擦就行。而且两边都有口袋，可以用来收纳一些杂物，把它盖在冰箱上，既干净又起到一个装饰效果。家里的冰箱和洗衣机都得备上啊，赶快入手吧。第2名，今天打开冰箱，发现一股怪味，原来是这个冰箱除味剂用完了。这盒冰箱除味剂差不多用了3个月了。袋子打开，里面有一层铝箔纸，把这个撕掉就可以了。它是双色双效的，黑色的这边是活性炭，可以杀菌、分解异味，小珠子就有淡淡绿茶的清香。冰箱里放上这个，第2天就没有味道了。不仅冰箱能用，家里的鞋柜也可以，家家必备呀。第1名，大家看一下这个能用冰箱变大的神器，它安装很简单，悬挂式的卡扣设计，可以紧紧地扣在玻璃的隔板下面，看上去就跟冰箱的原装配件一样。底部有加深的蛋槽，专为鸡蛋量身定做，抽屉式的拿取东西很方便，鸡蛋、水果、蔬菜等等都能放进去，家家必备呀。